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止水草堂。今天我再来回答一个书友的一个问题啊，就是他好像购买了我这个推荐的这个笔啊，然后呢，说这个笔啊，有时候它是竹子做的杆子啊，竹子做的杆子呢，他说有时候会这个开裂啊，这里会裂，如果保护不好呢，有时候很快就裂了。问我为什么你这个笔我们生产的时候为什么不用其他不容易裂的啊，比如说塑料。那个铁的、钢铁的啊，这个为什么非得用这个竹子这么容易裂啊？其实我也想了一下啊，这个竹子啊，它有一个好处啊，就是它有一种气息啊。我们人首先拿到这个笔，就感觉这种淡雅的感觉啊。它这个竹子跟我们的这个书法好像这个艺术呢，它更贴合一点啊。我觉得这是一个原因啊。我们这个拿到一支笔啊，然后它这个外面的这个表皮啊，你看写久了之后啊，你看我这个笔写久了是油光发亮的感觉啊，这种就像包浆包起来一样啊。你如果是钢铁写过之后，它不会有这样。你如果是一支笔外面涂了漆啊，你写久了之后，这个漆一掉，里面这钢铁啊或者塑料露出来，你一看这个笔，我就心情就不舒服啊，就不想写了啊。你说这个字能写好吗？你看我这个包浆之后，这种古朴的感觉，有时候这个一些笔上面呢，还有一些花纹啊，有一些这个竹子的纹路，你看这种纹路啊，上面有一些斑点等等，我看着这种它就非常的有感觉啊。你一拿到这个工具，首先要有感觉啊，这是一个，所以这个它会裂啊。你比如说我这个笔写了很久了啊，写了很久，你保护好的是不容易裂，但是它也会。写久了也会有一点小小的裂痕，这个是没关系的。你这么一点点裂痕对我们写字是没有影响的啊。这种小小的，我这支笔应该写了有半年多了吧？我这笔尖也有一点秃了啊，有点秃了。那还有书友说这个有时候这个笔还蛮贵的啊，这个笔杆怎么这么容易裂啊？一个刚拿到笔的人如果裂的话，原因就是你当时是好的，你写一两天就裂了，一个肯定是你用笔有问题啊，或者是开笔的时候出问题。开笔其实很简单，我们开笔的时候拿到一支新笔呢，啊，你直接把它这样啊捏掉，这种不用。其实你有时候越是用泡，有些人说温水泡啊怎么样泡啊，很担心这个笔把它弄坏，你反而会把它弄坏。其实很简单，你就把它这样慢慢揉开啊，揉开之后它还有胶，放在自来水下面，在这个水啊，那纯净水最好啊，矿泉水这更好啊，把这个胶洗干净就可以写了。胶一定要洗干净，有些人胶不洗干净，这个主管啊裂的可能性更大一点啊。这个笔每一支笔它其实就唯一的，我们这种手工的竹子笔啊，你找不到另外一个竹子跟它一样的啊，就它这根竹子的这一段就是它的唯一性，所以我觉得这很有意义啊。那你有可能是这一支竹子它薄一点，这一支竹子厚一点，这是有可能的啊。这一支竹子它不容易裂，这一支竹子容易裂，它这个跟笔的这个质量是没有关系的。然后这个主要是在这个毛上面。你如果是这个毛，如果是塑料的，我就不用跟大家讲这么多废话了啊。网上有一些人卖的这个笔呢，它这个很便宜，几块钱啊，这个怎么便宜，怎么十来块钱，几块钱啊，这怎么好啊？这个笔毛弄起来怎么软？它塑料的当然软了，是不是？塑料如果粗一点的塑料，当然就弹性就好了啊。这个它不适合写字，没用的啊。你那种也不会裂，我告诉你，就是不会裂啊。它是尼龙的，它没有吸墨性，怎么会裂？我们裂的原因是我们这个毛吸上去之后。吸到里面之后，它胀开了啊，干了，墨一干它就胀开了，胀开了之后呢，会把这个笔管给胀裂。所以我们写字之前肯定要润笔，贵的笔就是容易坏啊，贵的东西就是容易坏啊。你看我们这个电脑的芯片啊，电脑的芯片那么那么小的一个啊，一个小细节，你一不小心弄断了或者怎么样，它就整个就不行了啊，几千块钱的可能就不行。我们的毛笔，好的毛笔就前面这几根毛，你如果在很粗糙的不好的纸上面啊，你写几次它就坏了啊。你这个狼毫啊、羊毫，它本身是动物的那个毛，被你那样弄两下坏了，这个笔就坏了。其实就这两根毛，你要想耐造，买尼龙笔啊，你那尼龙笔你永远练不好字，我就跟你讲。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你这个如果拿着一支尼龙笔能够把字写好，那就奇怪了，墨是写不出来的啊。好，亲爱的朋友们，今天就讲到这，朋友们再见。